当你第一次收到高达模型。我天哪！卡板元祖，我的小卡卡，我的小圆圆，哇，万代正版，兄弟们！也就是说，小日子的设计是真的牛逼啊！哇，天哪，蓝标，终于到了，不敢想象！哦，我的天哪，让我看一看，正面帅气，真帅气，无敌战力，钢弹 V 抗加78-2，哇，天哪，今天晚上必须给他拼完！你N 次收到后，杰斯塔板件应该没缺吧？